们总是在讨论飞得更高、飞得更快，却常常忘记问自己：我们能否在不伤害这个星球的前提下，继续探索星辰大海？我们不想让下一代只能在灰蒙蒙的天空下仰望飞机。BYI-I1 用氢能的纯净告诉世界，通往未来的航线应该是清澈透明的。在它的氢燃料电池内，氢原子和氢原子在电解质的作用下优雅地结合在一起。这个过程没有燃烧，没有火焰，没有烟尘，它唯一的产物只有纯净的水，且氢气的能量密度极高，通过燃料电池转化为电能，保留了电驱动的灵活性与高效性。BYI-I1 采用双推进螺旋桨风扇代替之前的涵道风扇，6块燃料电池，总功率达到2.4兆瓦，加氢仅需30分钟。就性能而言，各项数据令人瞩目。YK-I1 最多搭载8名乘客，续航里程达1481.6公里，速度可达每小时666公里，足以覆盖欧洲80%以上的航空路线。航空碳排一直是碳排放中的顽固分子，也是极难对付的行业，而 BIA-I1 正尝试从底层能源逻辑进行颠覆，被视为解决航空业气候危机最关键的突破口之一。